就四个字儿，惨绝人寰啊。然后咱们再说回到战场的情况，战场的态势啊，以色列白磷弹轰炸完之后，老铁们啊，这个黎巴嫩真主党呢，这个老大就直接急眼了啊，黎巴嫩真主党老大直接就怒了，说以色列原本我只想让你我打疼你啊，但是现在我不把你弄死都难解我的心头之恨。说完之后啊，直接命令杀进以色列境内这个部队直接撤退。老铁们一听是不是纳闷呢，说不是要干以色列吗？那怎么让部队给撤退了呢？哎，老铁们，这就是今天的重头戏了，大戏大幕才刚刚拉开。为什么让撤退？因为这批人可是黎巴嫩真主党的精锐力量，懂吗？而这一万多人之外还有将近13万的士兵呢，如果精锐直接损失太大，那黎巴嫩想把以色列给干废了是不是就没可能了？所以说兄弟们，想要干大事儿，必须懂得保存实力以及他毙命。其次，这次黎巴嫩啊也准备了一本大招，科技与狠活。之前以色列那个核弹发射基地，我跟你说啊，几乎是没有人知道的，但是唯一有一次被无人机给干了，就是黎巴嫩干的。上次不是没成功吗？但这次啊，黎巴嫩人说了，我已经掌握周边的防空强度了，甚至连防空导弹位置老子都给你标记好了，这又叫什么？万事俱备，我只差东风。哎，以色列用白磷弹之前，东风还没来呢，但是以色列这个白磷弹炸死这么多平民之后，兄弟们，这东风不但来了，挠挠大呀，好几十级大风啊。也就因为这事儿啊，黎巴嫩这边直接就不装了，摊牌了，说你大爷以色列，你不是拿核弹威胁老子要核爆我吗？行行行，今天我也不跟你扯那些零零，对吧？我就让你知道一下什么叫做己所不欲，你要勿施于人呐。说完之后，黎巴嫩的特种部队还有导弹部队同时就就位了，各种无人机，家人们，各种导弹，那跟不要钱似的，对着以色列在哪儿呢？在叫内盖夫沙漠，叫核弹的基地，直接咣咣一顿轰炸，饱和式给你干上去打击了。当时看到这个情况之后，兄弟们，你猜谁急眼呢？以色列都蒙圈了。这个时候谁反应过来了？美国人反应过来了啊，急眼了，赶紧从沙特呀，包括约旦呐，这个美军基地刷刷起飞战斗机，就帮以色列拦去。但是这次黎巴嫩真主党就直接给你来了个，本来就是双管齐下，你有美军战机帮你拦，对不对？哎，老子现在也有大哥呀，我也有特种部队呀，我直接给你搞潜入，我给你来一个近距离的偷袭，我看你能不能挺得住啊。哎，那你还真别说，这招兄弟们老呢了。为什么？因为美国和以色列为了能够提高拦截率，他就把什么呢，防空预警范围整得非常非常远。哎，也就这么一搞啊，最里面那么一层反而成为最薄弱的了。也就因为这，兄弟们，黎巴嫩真主党50多名特工直接就把火箭弹和无人机刷刷刷一组装，然后在这个境内啊，直接对着这个叫什么，叫那个什么内盖什么什么什么夫啊，这个沙漠里面以色列核弹基地哐哐一顿炸。兄弟们，然后你就问我说炸到了没呀？确实炸到了。而且看黎巴嫩这边的报道，最起码得有个17枚的火箭弹击中目标了，但是啊，没有引发核武器的爆炸，没有引爆核武器，只是把以色列叫杰里科导弹给干坏了3枚，同时炸死了5个以军的士兵。哎，有人问了，说为啥10几枚火箭弹和无人机干过去都没事啊？怎么说呢？我专门去查了一下原子弹的制造和保养方法，想知道不？都有点复杂啊，但大概意思什么呢？就是这玩意儿有保险，如果没打开啊，核裂变就没有触发的钥匙，那它就爆炸不了。不过呢，没有让以色列自己吃到核武器也没啥，这次袭击啊，那也直接炸了3枚杰里科的导弹，让以色列吃了个血亏了。而这次被炸之后，兄弟们，以色列懵了，以色列彻底沉默了，再也没有牌了，没招了，只能悄不声的来一句什么呢？说位于内盖夫基地的这个设施被人炸了，但谁炸的没说，炸结果你说了啊，现在有一帮人就说，你看吧，啊，这么多天了，他不敢动啊，
那干啥不提美国打海湾战争还是半年之后的事儿呢？对吧？当然上面讲的都是基本的常识，绝大多数人他是有常识的，所以上面说这些话呢是小部分人，这个给小部分人看的，知道吧？他们对这些常识不怎么了解，被跟风了，被风给带走了，受迷惑了。为啥我要说上面这么多？因为要说明最近发生的事儿，必然先把基础知识给你们讲了啊，先讲清楚了，接下来的事儿还才好讲。就像老铁们啊，不了解基础知识的，永远都不知道现在我们的祖国有多强大。就如果我说在亚太这边啊，为什么我们周围没战事啊，连冲突都没有啊？为什么南海这边咱就不用说，咱都不用海军过去，都不用军队过去，海警船往那一支往那一哨，这边人就得哨级立正敬礼，对吧？为什么有人说我们就是有，也有很多人说嘛，啊，怂啊软啊什么的，为什么呀？因为你们知道基础知识了，知道咱家电子战都有多牛了，咱家整个往那牌面扒一杵，第一岛链第二岛链都已经没有了，你们才能知道南海这边我们不屑于战，懂吗？因为什么大手的没来呢？你被大手的拖下场了，你就变成小咖了，懂不懂？大炮一响，黄金万两这个事儿，那是个真理。我再说一遍，对不对？所以你了解基础知识，你才知道底层逻辑，知道底层逻辑了，说什么你们才能相信。有的人不相信，那是你们没有，你们井底之蛙，不知道有多强啊，不知道现在整个的局势核心在哪儿，懂不懂？就是我们现在南海扒一坐镇就拿捏，懂我的概念不？我们说了，我们爱好和平，我们不惹事儿，但是老子也不怕事儿。你来你试试，你操论一下，你们觉得美国来了不好使，对吧？美国来了，他连第一岛链现在他都撤出去了，你德国小英的小德的小法的，你跟任何什么七七八八的什么菲律宾日本韩国呀，你签什么协议，你有用吗？没有用，你拔个加埃及，你都不如每一个美国吧。咱就说美国现在真是究其所有力量干爆一个国家，那是可以的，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那他要是发全力干你，那你得掂量掂量，就咱们也得损失很大，得最后得惨胜，对吧？所以说你就这个他的强，美国的强大，包括我们的强大，他是有底蕴的，他不是说一个国家两个国家加起来就能赶上的，不是的。美国一个国家出手吊打所有欧洲国家，除了俄罗斯，吊打所有。美国一个国家出手究其全力吊打所有中东国家，你加起来什么抵抗之乎？我切切巴巴呀，全干你，对吧？就是为什么现在美国不敢下场，他一下场他就废了，因为我们坐镇呢，我们纠结了很多他其他的力量，所以他处处有设防，处处就不设防，都能看见吗？美国全球700多个军事基地，哪个地方被干他得疼，对不对？所以说他处处设防，就相当于处处不设防，毕竟他整个的现在80%的核心力量在亚太呢，亚太的不能丢，丢了他就废了，是吧？所以这两天你看啊，美国人求爷爷告奶奶呀，想尽一切办法要跟伊朗人搭上话，到什么程度呢？当地时间6号，就是昨天呗，相当于咱们这边昨天的半夜啊，到今天的凌晨，美国国务院的发言人米勒就讲了一件事儿，说现在美国正在敦促各个国家向伊朗传递消息，敦促各国向伊朗表明状态，说这场冲突升级不符合他们的利益。他这边要带话呢，什么意思？就这几天美国明里暗里的找了各种国家帮忙啊，让伊朗下手的时候轻点啊，你千万别太重，太重的话以色列要还击，伊朗再回击，那这个冲突就螺旋式的上升了，一场大战说不定直接开始了。这事该怎么说呢？我告诉你，美国人现在真怕了，真急眼了。我再说一遍，美国是真不想下场中东，他下场中东他就废了，真的太难了。毕竟有这么一句俗话，老铁们啊，叫上山打虎易，开口求人难呐，老铁们。美国人求了之后，马上就有国家开始行动啊。你看法国的总统，那个，我差点没说成马克宝龙，这眼镜让我卖的。法国总统马克龙啊，这次是一马当先了啊，他也挺惨的，国内烂摊子没收拾明白呢。但是美国人求了，是吧？他面子得给吧？一个电话就干到哪儿了呢？干到约旦国王那儿了啊，就跟他讲说，我们两家啊，要不惜一切代价，避免中东局势
今天我看了一个，就是也是学习啊，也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博主，可以说是我就是在这个圈子里面啊，我就关注的人不多，但是他是唯一这个为数不多的几个，就讲那个电子战，哎呀，给我讲的热血沸腾啊，就包括那个大队长牺牲那大队长啊，是个这个壮士，然后呢，然后还有就是我们这个电子战机啊，包括什么预警2000、预警200、预警500、预警600，怎么发展起来的，怎么跟人家。学的啊，都是源头在哪儿？哎呀，我讲的我真的兄弟们热血沸腾，老铁们真的，你知道我们现在这个科技都已经发展成什么情况了吗？啊，咱家的那个战斗机的这个不是战斗机啊，那个预警机，还有那个侦察机，就电子战机，现在那个有一个系列叫啥？你们懂？你们知道不？就有个这个系列的3号，老铁们，当时跟那个美国不是在那南海不是交锋吗？跟他的那个 EP3 那个机子交锋，不是把他给压制了吗？那都是小菜一碟。我们还有一个11号，这11号人讲了，说是现代化战争的终结者。你知道美国为啥是军事霸权吗？美国的军事霸权不是因为说他有几个航母，有什么11个航母，是几个航母，什么核动力的、常规动力的，不是。兄弟们啊，就是现在，就是为什么美国横平全世界30年，那是因为老铁们啊，那是因为他的电子战牛，你知道吧？电子战这个东西就是好比说人家给你信号压制了，3位一体给你压制，你什么海军、陆军、空军，什么海里的、雨里的，什么天上的、地下的、空中的，信号全给你屏蔽，方圆得是整个全日本，咱就说啊，方圆整个全日本，你的气象局，你的屏幕上都是雪花，就整个电子信号敌我不分，你懂什么概念吗？这玩意儿一升空，嘎一摁按钮，整个敌我系统，不管你是谁，不管菜谁来了，叮咣456，咔，电子战给你一上活，一上科技与狠活，直接给我消停，整个世界沉溺在静默状态之中，谁也别想好，谁也没有 GPS 导航系统，谁也没有什么北斗，都不好使，谁也不好使。就是说什么概念，你坦克找不着道，潜艇不知道你在哪儿，飞机你往哪儿飞呀？那大船在茫茫大海当中，你就是个小咖了啊，那就拉倒了，歇菜了，谁也别干了，直接都罢工了。那玩意儿给我讲的，哎呦我去，热血沸腾，就他妈真的啊，就是在就包括现在也门怎么打的航母，就天天就在那整什么艾森豪尔号到底被没被打中，这个因为啥呢？就我为什么关注这个事儿啊？就现在在网上还有很多就两派，第一派说航母不可能被打中啊，那被打中了那玩意儿那叫反舰弹道导弹，如果这弹道导弹干到航母上，那航母肯定干穿了。是不是？那么美国航母被干穿了，我们研究个屁航母了，那没有用了。家人们，这有一派这个是这样的，有一派是啥呢？是打着了，怎么打的不知道，用的什么打的不知道。老铁们，你们可以去查一查啊，这个弹道导弹啊，有一个技术，它那个弹头可以换。换完之后呢，它是极速战弹头啊，就是这玩意儿呢，专门是针对飞机跑道的啊。然后就是现在你说航母是个什么玩意儿？它不就是个飞机跑道吗？对吧？直接把它甲板给干废了。啊，就是好多极速弹头，那末端速度也是非常快，但是杀伤力不强，是40公分左右啊。那你说航母上大概什么概念呢？就是我天女散花，然后甲板上很多都是那种1米左右的那个坑啊。然后所以说你看那个母长，这最开始拍那个厨房，后来又拍舰尾，过了一个星期才拍的甲板，什么概念呢？一个星期甲板修明白了。懂我的概念吗？所以我觉得啊，就是我这个，就是我看了好多这个博主，咱也不是军事专家，我也不是说一级军迷，对不对？我就是说什么呢？就是一个比较喜欢这方面的一个老百姓。那咱就看了纷纷攘攘的这么些个报道，这么些个文章，这么些个论文，包括这些这个大家专家、军事专家一看，我就觉得说航母肯定是被干了啊！但是被干的肯定是不能被打穿，但是是不是弹道导弹？一定是弹道导弹。这个玩意儿是谁的？肯定是伊朗的啊！伊朗拿的谁的？这个东西往前再推，那就是陆基导弹。陆基导弹是谁的？老铁们，追根溯源是伊朗买的咱的啊，然后在那顶上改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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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改装，然后再给的也门。老铁们啊，这个科技啊，哎呀，我哪天跟你们单开一集行不行？咱哪天就是加一场是主讲啥呢？就主讲这些历史啊，咱就主讲揭秘历史好不好？就是不涉密的那种揭秘啊。来，废话不多说了啊，咱这个那么咱这个就跑题跑远了，咱们说回正题。就这次航母差点被干之后，泽连斯基开始有点慌了啊！开始的时候非常慌，毕竟他有好几个特工被拿捏了，被逮了。结果过了半天，兄弟们啊，
俄罗斯这边是一点反应都没有，就这么一下，小泽心里这个石头可算落地了。但是你们以为事儿到这就结束了吗？当然不是，小泽这边是放松了，但另外一边谁呀？大波波一看，当时来劲了，说：“哎呦我去，这俄罗斯怎么个事儿啊？怂了，萎了，这是哎呀不行啊！”啊，前天图22MMS 还 M3 的那个战略轰炸机差点就被俺们给偷了，咋的呀？这次唯一的航母差点被炸了，你这都不生气？行，那这样你都不生气，我就要好好探探你的底线了，我就要进行我的报复计划了，我必须得报复你给白俄罗斯核武器这件事儿啊！波兰就起刺儿啊。说完之后呢，波兰这边直接就策划了一次什么呢？针对乌东四周俄罗斯军事基地的偷袭行动，就为了搞这个计划，兄弟们，波兰这边是直接下了个血本， F-16 都没用啊，直接用 F-35 执行的任务。结果呢，就在波兰这边起飞 F-35， 美军立马就发现了。美军中央司令部这边，我的妈，两眼一抹黑呀，赶紧把电话就给波兰空军司令给揍过去，说你干什么玩意儿啊？这么晚了你为啥没提前申请你给我起飞 F-35 了？当时波兰空军司令这么一听，直接也被吓蒙圈了，一五一十直接交代说，大哥，我这个计划你别急，我跟你说，直接就把波兰这个计划给说了。但是呢啊，美军中央司令部一听，心想说，波兰说的对，战略轰炸机和唯一一艘航母接连都出事了，俄罗斯连个屁都没放啊，啥反应都没有啊，对吧？那完全再可以试一试俄罗斯究竟底线在哪儿啊。波兰空军司令这么一听，赶紧就跟上说，对啊，大哥，咱必须把这个计划给抓紧实施啊，劳烦美国大哥呢再给我点这个信息支持。结果兄弟们，美国中央司令部这个司令咱也不知道晚上做梦梦见啥，就抽风了，来劲儿了。咋说呢，跟小波波说既然咱们要试探俄罗斯的底线啊，那你也别偷袭什么乌东四周的这个俄军基地了，你就干10次。对战局也没啥影响，你这么的要来咱就来把大的，反正不是老美出手啊。说最近呢，我非常关注这个俄罗斯的中程导弹呢，还有这个洲际弹道导弹这个计划呀啊。根据我的情报，什么事儿呢？说俄罗斯现在也得到了新技术的支持了，你这么的，你就打着帮乌克兰拦截导弹和无人机这个名头，你直接把俄罗斯这个洲际弹道导弹这个装配中心给我干了。当时说完之后，我跟你说，波兰空军司令听完满脑瓜的汗呢。为啥？这个事儿太大了，这个事儿太狠了，兄弟们，你们想想，攻击俄罗斯本土已经触发人家用核武器这个底线了，对不对？你这是给阎王爷画鬼脸，你着急投胎呀？你要把人家导弹中心给炸了，而且是洲际弹道导弹的装配和研究中心呢？不过最后兄弟们，波兰还是干了，吓人不？为啥呀？因为美军这次确实给力，一架侦察机，一架空中加油机，一架预警机，还有一架 EG-18A 电子战机全部干出去了，就给波兰这个 F-35 直接保驾护航。就这么的，兄弟们到了预定地点之后，哎呀，我都不知道他咋想的，呼呼两枚大导弹直接干出去了。我估计俄罗斯都没想到，最后配合上美军释放那个无人机发起蜂群冲锋啊。虽然说俄军铠甲 S1 防空系统包括什么 S400 同时出手了，确实拦了，但是刨根问题没拦住，最后还是有一枚导弹直接击中俄军这个洲际弹道导弹这个装配中心了。怎么说，兄弟们啊，现在俄乌这个局势，我估计要迎来一个就新的崭新的高潮，俄军的忍耐我估计也要到极限了。你们想，图 22M3 轰炸机要被劫持，航母差点没让人给干了，虽然非常过分和离谱，但是说到底他没成功啊，对吧？但这次兄弟们对俄军洲际弹道导弹这个装配中心和研究院让人给干了，实打实得
咱们刚才讲到工业的事情啊，我们再继续讲这个就是为什么说我们的工业体系会比他们强。这个事儿其实我们一直在讲，一直在强调，为什么呢？因为就是我们归根结底啊，就很多的战争，包括资源，包括现在的就是中美博弈，博弈的是什么？博弈的是商业，博弈的是经济，经济下面肯定是毋庸置疑的是工业，对不对？那么同样一个国家的工业要健康发展，但下面的基础啊，就那些中低端的工业，就像毛细血管一样，你得非常健康啊。如果说下面这些东西你都不存在了，地基都不牢，那顶上那个什么顶层的坍塌只是时间的问题，对不对？美国二战冷战以后的玩法是什么呢？就是我把这些东西，就是当最开始的时候他是把那个轻工业制造全部转移出去了，后来呢就要把所有的工业制造，哪怕就什么不是不赚钱，是没有那么迅速赚钱的，全给弄出去。然后美国群众就说了啊，说怎么我们的就业岗位怎么这么少啊，因为你工业都转移出去了嘛。所以说美国就在国内搞大搞政治正确啊。什么叫政治正确呢？就是把群众不断的给这个就树切，切个粉末啊，让他们呢就相互去内斗，就没有办法形成这个合力了，懂我的意思吧？感谢 AI 你啊。然后这样的群众呢就被有效的给制衡住了，这样也就不用去解决美国产业空心化这个社会矛盾了啊。他们用矛盾激化矛盾，不是说解决矛盾。你就看啊，你就看这个拜登为什么不断的去引入非法移民呢？为啥？就是他俩拜登和特朗普之间有一个政见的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对移民嘛，对不对？拜登说疯狂引进移民，特朗普是不支持移民的。拜登为什么要引进非法移民？他就是要把美国的主体民族不断的给稀释，让美国变成一个种族化非常碎片的社会，这样美国的权贵，就美国上层高端人士才能够继续的去搞制衡，继续的收割韭菜。这样做以后呢，美国上层他确实稳定了啊，上层一定是稳定的，因为下面人打架，你上面人肯定就好嘛。他不管对内对外都是这么一个政策，但是兄弟们，他这么干完之后有没有代价呢？肯定有代价，代价是什么呢？代价就是美国的凝聚力大幅度的下降了，相当于把自己的文明灯塔、文明基础、文明的地基给砸了，给毁了，对吧？中低端工业也是一样道理，这就是什么呢？工业地基，它那个毛细血管都已经没有了。那你这些尖端工业，就包括刚才我们为啥讲到这儿了呢？就讲到这个他的那个宇航员回不来的问题了，对吧？我们说就是宇航员以及波音公司，再包括什么航空总局，就他这个东西为什么不行？他的航空飞机为啥不行？对吧？宇宙飞船为啥能把这几个人撇太空里面？因为他现在整个的科技霸权已经下滑了。为什么科技霸权下滑？归根结底还是工业空心化。工业空心化咱不是说一天一时半会儿，就是说我们说空心就空心了，说好了就好了，是因为毛细血管你不供血了，你中低端的产业都没有了，所以说它的尖端工业就会一步步的溃烂。就比如说刚才我说的欧洲，这不是欧洲去了，那个波音公司啊，它是负责与这次的航空计划相关联的非常契合的一个公司。为什么会搞成这样呢？因为后期兄弟们，波音重点都在搞金融，你以为波音还是搞飞机的吗？ No， 人家玩金融了，后来跟你玩股价了，知道吧？根本就没重视这些生产的技术方面，结果不断就爆出来啊，就生产问题，就比如说像什么员工在车间里面吸毒啊，或者说什么乱用零旧的那个破旧那个零件，这一切的核心都是因为啥呀？因为美国引入了犹太资本。哎，犹太资本就是搞金融，搞立国那么一套，搞金融立国那么一套，让美国赚快钱给赚傻了啊。就像我们当时上学的时候，我们老师就告诉我，永远都不要去给人剪彩，你剪彩这个钱你挣惯了，你就挣不了别的钱了，因为这钱来的太快了。但是代价也非常的明显呢。什么方面？一方面美国把自己的民众切得稀碎，以后社会也没有凝聚力，也没有复兴的基础了，同时又把自己的工业毛细血管给全都转出去了，于是最后啊，整个帝国剩了一个空壳。现在有人说，我们这边可不可以去救他们呀？对不对？首先根据美国自己搞那个破条约啊，我们没有义务去救他啊，他自己的技术不行了，他才需要别人来救他。所以说回不来，就那个宇航员回不来的何止是美国那些人呢，对吧？回不来的是那个曾经强大的美国呀，美国才是这个世界上第一个基建狂魔，说实话，第一个全产业链的生产国。
废话不多聊了，我们今天直接开始磕新闻。第一个新闻依然是中东，为什么呢？全世界现在看中东，看俄乌，但是归根结底看的是美国，对不对？我们先来讲中东发生什么事了啊？今天呢，也门出其意外的直接警告谁了？你们可以猜。如果说也门警告伊朗啊，不，也门警告以色列，我们都应该知道；也门警告美国，我们应该理解；也门警告英国呢，我们更可以理解。但是兄弟们，今天也门胡塞武装。有人说警告美国了，对不对 ？No， 今天直接对沙特发出了强烈警告。哎，胖胖说对了啊，穆穆林也说对了，说什么呢？说沙特，你别给我嘚瑟了。如果你继续开放领空，你要再协助以色列对我们轰炸，那么也门胡塞武装就会对沙特进行报复。而且话音刚落，兄弟们，就有一架直升机，二话没说，一秒钟不耽误，就在沙特境内咔嚓就坠毁了。那么问题来了，也门为啥要招惹沙特呀？什么概念？反目成仇了？难不成怎么不怕沙特反水支持以色列吗？这是个戏呀还是什么呀？对吧？咱们这是第一个话题。第二个话题，美国情报局今天也发警告了。对谁发的呢？对俄罗斯。曝光俄罗斯说，哎呀不得了啦，说俄罗斯向这个也门呐运送了大批量的弹药和武器，并且还协助也门胡塞武装对美军军舰发起打击。可问题是啥呢？前几天以色列刚炸了也门的港口，俄罗斯怎么运货？难道这个事儿还是美国人想要抹黑俄罗斯吗？对吧？这是第二个事儿。第三个事儿，兄弟们，大家都知道，今天家人们都在说啊，这个巴勒斯坦这边来北京旅游了啊，哈马斯呢跟法塔赫溜达之余呢，又谈了个北京的宣言啊，签订个北京宣言，承诺啥呢？啊，这个非常有历史的价值和意义，说承诺停止分裂，共同解决当前问题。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现在也光速的啊，一看嘛坏了，自己敌人两个。一个自己的原来的狗腿的，一个自己的敌人和好了，这边直接急眼了，急眼完怎么着呢？啊，没办法了，你说你现在叫天天不应，叫地地不灵，你联系美国，你联系不知道说算人，不知道是谁，于是乎一脚油门直接干到美国了，说我要访问。结果家人们，你说啊，咱就说了，美国跟他好的是谁呀？特朗普，对不对？而且咱讲话了，特朗普现在是板上钉钉了，几乎了啊，几乎板上钉钉了。但是特朗普说了，我拒绝见你，不见。拜登也不见他，最后你说他只能跟哈里斯进行会面了。如此情况之下，巴以冲突会不会提前结束？那么这种情况特朗普不见的说明了什么啊？他这个战争还会不会扩大的？这是第三条。那么第四条什么呢？关于俄乌的，我们都知道今天也是个大新闻啊，今天全部都应该是有头版头条资质的啊。这个是什么呢？泽连斯基认怂了，先喊话说我愿意和谈啊，哥我得谈谈了，然后直接派了外长大列巴就来到咱们这儿请求帮助了啊。最终归根结底不还是请咱们吗？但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的事是什么呢？前脚刚说完俄乌将会出现和平的曙光，后脚坏了个歇菜了。这个咱也不知道说国内的分裂啊，还是说泽连斯基在这唱对台戏，直接乌克兰对俄罗斯发起大规模的偷袭行动。你说你这边要和谈，那边你偷袭，你给谁下眼药呢？对不对？你什么意思？你觉得我们不好使，还是觉得俄罗斯好欺负？而且俄军这次真的是打急眼了，为了报复啊，直接出手干爆了两架军列啊，两列军列。啊，两个军列，这个军列从哪来的呢？从波兰来的，波兰给乌克兰送物资的军列。这一下俄乌谈判还能进行下去吗？家人们，咱就说了，俄乌战争能不能停，不是说特朗普上台就能解决的问题，对不对？你看现在刚要停，直接干爆军列了，什么概念？什么概念？是俄罗斯不想停，还是乌克兰不想停？还是说乌克兰想停，俄罗斯不想停？对啊，这都是有说法的。还有什么事儿，家人们啊？就菲律宾。刚才我说了吗？菲律宾认怂和我们不是达成了一个协议吗？只要遵守规定，就允许菲律宾继续往那个座谈军舰送物资。这是什么情况？而且菲律宾转头回去就变脸了。哎，今天咱一个一个给大家讲啊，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的消息。今天刚看到的时候，我都眼花缭乱了。我说怎么个事儿啊？这两天以色列和也门胡塞武装，那是你炸我一下，我怼你一下，对吧？互相报复呗，对不对？你打我一下，我打你一下的。本来我以为说你就这么炸下去吧，以色列我估摸他也撑不了多长时间，他就得认怂了。为什么呢？因为也门炸以色列啊，这个只用的是什么弹道导弹，包括无人机。感谢刘老汉啊。
就能让以色列叮当四五六一顿挨炸。但是以色列想要干也门，那可干了个帽了，干不了啊！他只能出动什么呢？常规导弹、常规巡航、常规什么。